我在遵义住的这个地儿旁边有一个小学。我今天是起来健身，然后顺便吃个早饭。这卖什么呢？这个？这是2块，这个3块。我想要双皮奶。要双皮奶啊？对头。可以可以。买了个双皮奶，然后再看看还有没有卖别的的。我想要一个豌豆糯米饭。哎，送谢吧。要一点点，我可以多要点豌豆吗？豌豆。哎，这个。这是豌豆吗？这是玉米。啊，那就行了。钱您自己拿一下。我没有手了，拿2块钱。感觉好热闹呀！我这看着太香了吧？要一个什么口味的？随便，你觉得哪个好吃啊？百香果。可以，还没吃过这个呢。这个叫什么呀？窝仔糕。OK。这个是小学门口11块钱的快乐。啊，小朋友们都太聪明了，我就录视频都没说话，他们就问我你是不是在拍 vlog 呀？我都有点不好意思了，也太直接了吧。先吃这个。紫菜包饭1块钱，这个是全场最低的物价，1块钱。味道就是普通的紫菜包饭，就是你们想象的味道，但是有一种捡着便宜的感觉。2块钱一个蛋挞，它里头有好多好多卖蛋挞的，然后我找了一家看着卖相比较不错的。我看人家小朋友吃一口蛋挞都要十几口，我可能3口就干垮。好滑呀，这个蛋挞液。然后来点这个正经的早饭啊，糯米饭。本来我是没想加辣椒的，但是小朋友都加了，所以我也就加了。哇，这个料，哎，怎么给你们看？它这个是2层的，里头有好多种菜，所以我也不知道我这口能吃到啥。这口挑出来怎么全是菜呀？一粒米也没有。好吃的炒菜，这什么东西？哦，萝卜。然后你看，把这个头盖骨给它掀起来，里边就各种菜。然后这个吃着也不像糯米饭似的能捏，就自助盒饭，薅着啥是啥，然后挺好吃的，好多种菜，什么口感都在嘴里，混合的快乐。我觉得小学门口的饭整体调味都偏清淡一点点，不是说那种特别重口的，还挺好吃的。这个我之前在网上看过很多回，但我还没吃过。就是叫什么窝仔糕，怎么说呢，糯叽叽，但是又没有完全糯，黏黏的也不完全黏，像果冻吗，有点韧，像年糕吧，有点短短，调味是百香果的。这个玩意儿，有点超过我的想象了，不过还不错。2块钱的双皮奶，我这辈子没吃过2块钱的双皮奶，啫喱似的。哇，这个像果冻，看上面这个粉的是什么东西？爆珠的有一个什么玩意儿？这是红豆，红豆还是好吃。这个真没吃出来是什么东西，但挺好吃的，有点像脆的马蹄，挺好玩的。我最喜欢是这个，主要我小学时候也没有现在这么富有，还是长大了好，我觉得。就感觉11块钱真的很快乐。